先看一下外观，这组展示的是平凡蓝配色的腾势 N7， 采用低趴的猎跑风格，风阻系数较小，车身低趴，很有运动感。不过整车风格显得有点小。 尾部的话是采用的掀背的造型，留给后备箱的空间比较有限，后备箱空间稍微有点小。它的一个舒适性和空间是限制的。它而且包括它一个尾翼设计的一个部分。如果是把我们的3台放倒的一个本车使用的轮胎是 245/4520的德国马牌轮胎。对，减震的那个避震效果反应能看得出来。前脸是4装车，没有找到激光雷达。前备箱的空间和体积和 Model Y 的大小差不多，感觉比 Model Y 深一些。 开门的这个方式，加二就可以。现在我们都可以去轻易的使用到一个后备箱，对不对？这还是挺人性化的。加速会酷的，你想多了，不会的，好吧，不会的，放心，感受一下这个竞速梦，男人心中的一个。请介绍一下这车的现在的12到20之间，主加一个门，12到20之间什么个子在乱说，看不到仔细啊。什么11个门？我们这一个门的话是没有12到20开门的一个把手。那么后备箱我们可能是值得给大家去分享的。在我们这一边箱的话呢，首先来看一下后排座椅放倒的效果，稍微有点倾斜，无法成平。副驾娱乐屏和女王座驾。 扶手箱标配50瓦无线快充，左右2个都是无线快充。我跟你讲，你还是从那边把这个椅子水晶挡杆，要不然你根本拍不出你要那种直拍，因为空间太小。扶手箱采用导弹发射井按键开启方式，不过扶手箱空间比较小。前排一个 USB Type-C 充电口，一个 USB-A 口。来体验一下迪瓦雷的声汉音效。忘记你用余生的时光，忘记你这半生的痴狂，怪时间。It's me, I am the problem. It's me, it's me, I am the problem. It's me, it's me, I. 笑飞过那天涯海角花眉梢，牧笛下微风声高歌，一曲多寂寥。月夜灯火阑珊，浊酒一壶，醉倒在墙角，再回眸盼来世相邀，梦回当时年少，怕旧时相遇，泪似一刹那。